大家好，我是老冯，今集就是老冯讲讲文罗刹教回顾篇的第十一集。话说石黑龙就执到本金钟罩秘笈，还说这么快练成了头两关，但是当他练紧第三关的时候，竟然被他呼呼碌碌地发现监仓里面有条秘道，而这条秘道还有把神兵，即是七星宝刀。咁啊，石黑龙仲利用呢把七星宝刀开睇秘道里面嘅机关，然后石黑龙就沿住嗰条秘道离开个监仓。咁啊，石黑龙行下行下，就行到秘道嘅尽头，寒冰潭前面。咁所谓前无去路，石黑龙就决定潜入去寒冰潭里面睇下，点知就俾佢发现，原来呢个寒冰潭系可以通去金刚山旁边嘅寒冰湖。咁啊，石黑龙就非常之好彩，顺利走得甩，但系亦都有啲遗憾，就系佢收埋嗰本金钟罩秘笈，俾寒冰湖嘅湖水浸湿咗。啲金钟罩秘笈嘅心法唔见晒，所谓一场欢喜一场空。而正当石黑龙啱啱离开寒冰湖嘅时候，佢班巴打呢就搭直升机去到金刚山，而金罗汉就亲自出马迎战龙虎群鹰。咁黄小龙諗住三条友都够砌㗎啦，就联同银挺同埋飞妖对付金罗汉，然后叫班手足闯入去金刚寺救人。但是黄小龙计错数，呢位金先生练成咗金钟罩嘅第九关，就算三个打佢一个，佢都冇有怕。咁打咗十几页之后，黄小龙俾佢 KO 咗，银挺都衰咗，赖低飞妖一个孤军作战啊，阴公。飞妖就利用佢嘅轻功去扰乱金罗汉嘅视线，而佢个 friend 直升机嗰位机师就趁机会发动突袭。哇！佢揸住架直升机撞到金罗汉重伤呕血，咁金罗汉就被逼入翻去金刚寺里面，然后入去练功房运功疗伤。而正当金罗汉老猫烧酥嘅同时，石铁就带住班手足沿住金刚寺嘅走廊前进，点知行到尽头就发现到少林寺嘅十八铜人阵。哇！呢班铜人设计非常之巧妙，平时喐手就好似真人一样，而且呢班铜人刀枪不入，成身净系得一个死门。咁十八铜人阵分开咗五关，第一关是有一个铜人，第二关是两个铜人，第三关是四个铜人，到第四关又是八个铜人。咁龙虎群鹰经过苦战之后，又成功闯关，走到最后一关，少林嘅三堂殿。响少林三堂殿里面嘅是三个由电脑控制嘅高科技铜人。哇！呢三个铜人非常之值钱，全身都装备咗雷达嘅感应系统。咁由低至高，又系白虎堂嘅首座智空，青龙堂嘅首座智文，仲有达摩堂嘅首座智星。而智星呢系价值70万美金，仲有几样特别嘅设备。传说呢三位铜人联手，就连金罗汉都冇办法打低佢哋。龙虎群鹰六个打三个，战况都系处于劣势。又喺危急嘅关头，佢龙虎群鹰嘅大佬黄小虎就突然之间出现，仲使出佢嘅绝招裂头脚，咁就将智文嘅电脑踢弯咗啦。话说黄小虎俾石黑龙一脚踢咗落山崖，咁啱得咁巧，喺佢跌紧落嚟嘅时候，就有一隻好巨大嘅鹰飞出嚟觅食。
咁佢离远见到黄小福咁大嚿肥猪肉，哇！即刻嗱嗱声响半空担咗黄小虎翻佢自己屋企。而去到第二日，黄小虎就骑住只鹰翻去金刚山上面。咁啱又系金罗汉落荒而逃嘅时候，然后黄小虎就同阿飞妖勇闯金刚寺，嗱嗱声走到去三堂殿里面。咁佢一出脚就踢爆咗阿志文，而阿飞妖亦都同风雷联手出击，将阿志空嘅头打爆咗。而同一时间，最劲抽嘅智星砌低晒其他嘅龙虎群鹰，搞到黄小虎同飞妖联手对抗。咁到最后，黄小虎就用佢把小虎宝剑一嘢插穿咗智星嘅头颅。但系呢位智圣仲有一样秘密武器，就系强力嘅炸弹。就算佢输咗，都要揽住大家一镬熟。咁啊，智圣就发生咗强烈嘅爆炸，一嘢就炸烂咗三堂殿嘅屋顶，而在场嘅龙虎群鹰都俾爆炸震到晕晕地。咁啊，黄小龙见到有唔对路，即刻叫直升机嘅机师揸住架直升机降落喺三堂殿嗰度。咁啊，龙虎群鹰见势色唔对，就嗱嗱声撤退，搭住架直升机离开金刚山。而另一边，龙虎群鹰空群而出，咁寒冰湖嗰班罗刹群魔就冇人看住，银鹰同埋霹雳金刚就趁机会救人，点知啱啱松绑，他们就遇到老妖和阿柴。咁阿柴就凭住他的罗汉神指笃下笃下，笃到银鹰走夹唔透。但是老妖伤势又未好返，顶唔住群魔的围攻。危急关头，阿石黑龙就出现帮他解围。咁他们三个打下打下，就将霹雳金刚他们全部都制服。龙虎群鹰凯旋而归，仲见到石黑龙同埋老妖安然无恙，而且仲有猛将阿柴嘅家民，咁啊当然要开香槟庆祝一下。而谷次郎就接到黄小虎嘅通知，即刻派出军机去接应龙虎群鹰，仲顺便将嗰班罗刹群邪押解离开。咁啊搞掂晒之后，再派军警过去金刚山，准备将阿金罗汉缉拿归案。但是大家都意会到的了，通常这些武林高手是不会被差佬拉的，所以阿金罗汉已经成功撤离了金刚寺，还顺便在金刚寺设置了死亡陷阱。爆炸之后就有过百个军警英勇殉职，虽然阿金罗汉就成功走得了，但是就身受重伤，连个仔都被人拉埋。而呢一役里面，罗刹教仲有高层嘅干部，残废嘅残废，被人拉嘅被人拉，瓜老衬嘅瓜老衬。阿罗刹教主当堂冇晒 face， 就叫阿金罗汉谂办法做瓜龙虎群鹰。咁阿魔鬼党嗰位红使者亦都自动请缨，话要帮手。所以正邪的冲突是会变得越来越激烈。好了，以上就是龙虎门第127到第131期的快速回顾。那这段剧情的重点当然是龙虎群鹰进攻金刚寺。关于龙虎群鹰和金罗汉的斗争，基于旧著古仔的潜规则，波士级的高手是必定要由黄小虎去 KO， 所以这场战斗是完全没有胜负的悬念，所以评论的战改亦都是毫无意义的。而整合回整场金刚山的大混战，真真正正的压轴戏码就是龙虎群鹰决战三堂殿，恶斗智星、智文和智空这三个由电脑控制的同人。可以很肯定地说，这段剧情
是龙火门历史里面前无古人暂时后无来者的尝试。但是老冯是有少少失望的，是因为这种想法没有继续发挥，而且睇晒成场战役，呢三个同人嘅表现系非常之唔理想嘅。嗱，咁请大家仔细谂一谂一样嘢，呢种由高科技铸造嘅少林同人，佢有雷达系统，同埋好坚固嘅金属外壳，再配埋电脑嘅高速运算，理论上。当对手开始攻击的时候，个电脑已经可以认出对方使出乜嘢招数，同埋谂到招式嘅破绽或者克制嘅办法。当然啦，呢种咁嘅桥段系冇新意嘅，譬如《天龙八部》嘅黄雨嫣，甚至系李小龙里面嗰位神童之比，都曾经套用过呢类型嘅剧情。但是各位再想清楚一件事，这些这样的剧情忽略了很重要的关键，就是想事和讲事的速度。普遍的武林高手，他们是利用武术的训练去强化自身的反应能力，使到他的武术招数变成身体的本能。就算黄雨嫣识得天下间所有的武功，然后即刻想到破解的办法，他讲话的速度亦都是不可能快过出招的速度，除非是利用了电脑高速运算的优势，那个金属同人即时有反应，然后针对性地破解对方的招数。所以这种剧情要真正实行得到的话，高科技同人是最佳的选择。讲到尾啦，龙虎门的定位是现代技击，而科技发展是可以与时并进的。特别是新著里面魔鬼党的一些背景故事，都经常利用了高科技来包装。譬如通天风云篇后期，阿铁二就利用了超级电脑解开了绝毒配的毒性，甚至是透过输入武功的数据来定出武神榜的排名。由此推论，机械高手这些这样想法和魔鬼党的定位是相当配合的，而且这些这样的机械高手只是会听命行事，他们没有私心没有私欲，绝对忠诚，不会贪生怕死，可以说是任何领袖都喜欢的手下。好了，讲到最后，各位认真想一想，如果新著龙虎门出现这样的桥段，你们会不会接受呢？欢迎各位在留言区发表意见。好了，今集回顾就到此为止，下个星期将会讲到铁砂神掌的故事，经典的龙虎群英铁青天出场了。如果各位喜欢这个节目，希望大家按 like share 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看广告和课金支持。假如各位对这个节目有什么意见，或者想老冯介绍什么作品，可以留言给我们的，多谢各位的支持。我是老冯，下集再见。